大家晚安，我是最近努力想把海洋生物2500只抓起的无界。今天呢，想跟大家谈谈关于即将发售的动森阿米波卡第五弹，以及呢从第五弹的发售消息来预测更新后我们可以等到怎样的更新内容。自从 Amiibo 中文版推出之后呢，我就收集了1到4弹，每一弹里面呢都是固定有100张卡片，100张中前面的是7张卡片编号都会是 NPC 角色，另外推出了走出户外卡包呢只有50只角色卡，可能角色不足凑齐100张哦，所以这系列的卡包呢并不被称为第五弹。讲到这边呢，聪明的大家可能已经发现了哦，官方的宣传画面是长这样的。第五弹呢，应该会接续前1到4弹的传统，是一组100张的卡包。如果前面17张一样是固定 NPC 卡，那本作才登场的 NPC 们，于斯汀、隆克斯、莫里、莫德里、曹麦、巴列等等，还有本作穿着新装的黎克、西施惠、斗黎莉莉，甚至呢登场很多作品至今却都还没有卡片的悠悠，也都有可能会包括在里面哦。最令人在意的啊，是17张 NPC 卡之后，还有83位的居民卡。在本作中初登场的只有8位动物居民哦，杰克、查查湾、庞克斯、雷姆、美林、糖果、雷哈娜、莫宁卡。这8位呢是肯定会出现在这次的卡包里哦，大家等他们的卡片等很久了吧？但扣除他们，还有75张卡片的空位哦。因此呢，也有了走出户外包的那50位动物居民，是不是会正式加进第五弹卡包的声音呢？毕竟走出户外包中，居民们的卡面呢都是统一坐在卡车里的样子，很有可能呢会借由这次第五弹的发售，让他们呢有自己专属的卡面哦。虽然这么做可能会让已经买过房车卡的人觉得无言，但可能性的确是蛮高的。但即使呢加上这50位动物居民，还有25张空位哦，这也是今天影片的重点啦。这是不是代表即将会有25位尚未在本作吉可拉动物森友会中登场的动物们出现呢？另外，不知道大家晓不晓得，其实有很多很多在前作中曾经登场，后来却被消失掉的动物居民呢？像这只猴子萨鲁哦，还是这只狼塔罗，我觉得都超可爱的，却不知道为什么就被消失掉了。光是被消失掉的居民呢，根据日本网友的统计呢，就有73位哦。那这次的第五弹发售呢，是否有机会让其中几位复活呢？或者呢，会再新增全新的居民呢？又或是一切只是玩家们想太多了呢？我们只能等官方的续报喽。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感谢大家收看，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喽，拜拜。